常州，坐落于太湖之滨，不仅具有鱼米之乡的丰饶富庶，更是长江三角洲地区重要的现代化制造业基地。凭借雄厚的制造基础、便利的交通以及优美的自然环境，享有科技名城、宜居福地的美誉，是全国闻名的爱心之都、慈善之城。雪龙机械制造有限公司2001年成立于龙城常州，是一家集设计制造与安装服务为一体的现代化企业。公司拥有先进的生产线及高级的专业技术人才，专业生产数控板料开卷校平线、高速纵剪分条线、数控薄板开槽机一系列高品质板材加工机械设备。公司成立15年来，依托稳定的资源、优质的供货渠道和健全的营销网络，雪龙的产品畅销中国30多个省市自治区，并且加入国际市场，远销越南、泰国、印度尼西亚、哈萨克斯坦、阿联酋等国家，每年为200余家国内外企业提供优质的产品，并以每年30%的增长速度，不断提高市场的占有率。经过10余年艰苦卓绝的砥砺奋斗，雪龙机械通过不断的自我完善，顺利通过中国质量认证中心 CQC 的 ISO 9001认证，先后被授予江苏省质量信得过单位产品等荣誉称号，让雪龙在科学化、现代化的管理基础上不断的稳健发展，秉承精锐于专业、卓然于超值的发展理念。雪龙机械推陈出新，自我提升，不断探索着持续发展的新模式、新思路，以集合了高科技含量、高市场容量、高附加值于一体的新产品，引领着我国板材机械行业的发展。雪龙机械现有落地糖洗加工中心、龙门加工中心、立式加工中心、车销中心等50余台套先进加工设备和检测设备，同时吸取了来自德国、日本、韩国、台湾的先进产品技术，中外融合，更加体现了公司的革固鼎新模式。在保证了产品的工艺要求和制造质量的同时，提升雪龙产品的市场竞争力，臻于至善，开拓创新，是雪龙追求的高品质理念。公司现已形成3大主营专业高科技系列产品：数控薄板开槽机系列、数控板料校平线系列以及高速纵剪分条线系列。雪龙团队在开槽机的技术领域上积累了丰富的开槽机生产经验，实时接收上百家国内外客户的详细信息反馈，通过经验与理论相结合，传统与先进的协调，雪龙机械现已成功研制出具有世界一流水准的 VKBS 龙门式系列数控开槽机、VKBG 系列数控开槽机。VKBS 龙门式系列开槽机是雪龙团队的最新产品。该机采用龙门式的框架结构，选用高强度钢板，液压系统选用进口电磁阀组及蓄能器，电机可以进行间隙式工作，提高了设备的节能性和稳定性。雪龙选用4组刀片混合构造，保证切削量的精细分配。同时，在刀片作业处配有先进的微量冷却系统，大大减少了刀具在使用过程中的磨损问题。雪龙针对该机器具有的高精度、高速度、稳定耐用3大特点，提出了独特的设计理念，采用 CNC 开放式控制系统，不单单对机械工作中的安全性具有强有力的保障，同时优化了操作步骤，可有效节省人力支出。在科技化的道路上，又迈出了具有无限价值的一大步，结合了高端的配置水准，将机器的整体性能进一步的升华。VKBG 系列立式开槽机在传统开槽机的基础上进行专业的技术升级，机身采用全钢焊接技术，保证机身的坚固性。其中，工作台面采用碳素工具钢制作，高频表面淬火后硬度达到落实硬度60度，
是工作台面硬度大于不锈钢硬度，可以彻底解决以往开槽机因工作台面变形降低 V 型槽精度的繁琐问题，最大程度上延长了设备的使用寿命。在安全性的配置上， VKBG 系列立式开槽机配有304伏电机进刀，精度可达 0.01 毫米。同时，主轴改变传统螺母丝杆传动方式，适用齿轮齿条传动，提高了抛槽速度，让用户体验到低能耗、低噪音、易操作的高效优化作业效果。在开卷校平生产线领域上，雪龙机械生产的 XLCM 系列校平纵剪横剪联合生产线，是国内首条标准化生产的钢材校平纵剪联合线。XLCM 生产线不同于同类产品的定制非标模式，针对中小批量产品生产，可以减少占地面积，降低材料采购成本及流动资金。主动排放采用50毫米高强度板材框架结构设计，确保送料、校直、纵剪、横切的高速工作要求，同时可以有效提高30%生产效率，减少50%以上的人工支出，大大节约生产成本。针对剪切宽度1250毫米和1550毫米卷料产品， XLCM 校平纵剪横剪联合生产线提供2种不同的系统配置方案，解决不同产品的需求问题。为了进一步提高生产线的高效性， XLCM 生产线的校平轮全部采用齿轮驱动的传动方式，轻松应对满负荷运作的生产需求，是真正意义上的智能化高效节能生产线。雪龙机械目前已经形成了产品销售、技术服务、配件供应、信息反馈4位一体的高端营销服务体系，以系列化的产品秉承着使客户满意的宗旨，为客户提供全方位的完美服务。雪龙的产品从包装、物流、分销等环节都遵循着严格细致的管理，在保证质量的前提下，保证交期，按时完成订单，做到管理高效、生产高效、销售高效的完善服务体系。如今的雪龙，营销与服务的网络已经穿梭于祖国的各个角落，广袤千里。以人为本，切实从客户需求出发，为客户提供最优质的服务和水平。未来，公司将众志聚力，在合作中寻求共赢的最大空间。鹰击长空，鱼翔浅底。昨日的峥嵘岁月，打造了雪龙的钢筋铁骨。今天的华丽转变，成就了雪龙人的壮志雄心。面向未来，雪龙机械将继续以弃旧开新的思维、焕发的荣彩，大力研发，积极参与到全球经济的浪潮中，用国际化的高端品质、本土的亲和价格、完善的服务体系，为客户创造无限可能。雪龙机械。